这是我见过的最美的一座山。我一生徒步穿越过无数的山峰，唯感此山最为独特。在我的那个年代，虽然这里人迹罕至，大自然描画的图景却是生机勃勃。这座山对于我的吸引力是如此的强烈，我不得不先后两次来到这里。我通过文字记录下了我两次进入这座山的经历，但是我发现这种无与伦比的美根本无法用文字传达，我只能告诉人们，渤海内外无如挥之黄山，登黄山天下无山，观止矣。我生活在500年前的中国，父亲很早就离开了我。我爱我的母亲胜过我自己，但是我更热爱土地、森林、动物和花草。在我生活的那个年代里，周围的人们对身边的世界都知之甚少。在我出生以前，有一个叫郑和的人和我怀有同样的想法，他的步伐迈得很远，甚至到达了遥远的非洲南部。还有另外一个我不知道的人，他的名字叫哥伦布，他生活在欧洲，他的行程同样的遥远，而且充满着强烈的探索精神。他到达了我们那个年代谁也没有到达的一片大陆，也就是500年后被你们称为南美洲的地方。我和他们拥有同样的热情，渴望去探索自然。他们的身后是举国之力，而我却一无所有，我只能用徒步的方式去环游世界。但是我没有想到竟然要用我的一生来完成这个愿望，我同样也没有想到在500年后我会被我的子孙们称为中国最伟大的旅行者，我叫徐霞客。万历44年，从白岳下来，在我前行的道路上，无时无刻不在抵御着自然给予我的诱惑与试炼。在任何一个地方，我都有可能停下来陷进去，因为那些山峦、流水，甚至一只蜘蛛，都能令我欣喜若狂。每当我离开自然的一个角落，去往另一个地方的时候，我的心里总是难舍难分，又充满激情与向往。离开是为了更深入的靠近。我万分庆幸父母赐予我的强大勇气与毅力，让我一路登上那座名为胡岭的山峰。在那座山的最高处，转身面向北面，猝然之间，无数山峰平铺开来，它们低伏在天地之间，虔诚而又骄傲。它们是黄山珠峰。
沉岁初三，文昌旦，春分丙辰年，辛卯月，甲辰日，甲子纳音，佛灯火。天阴，有风，雪未消。与樵夫同行，翻过双岭，我行走在山石、陡坡与平地上，所有的神思都集中在周围的一草一木，觉察万物之间灵性的交流。我贪婪地窥测着这隐藏在世间的真实世界，这个最受神明眷顾的世界。我一点一点小心翼翼地觉察它，透过我的灵魂。感谢上苍赐予我双腿，让它承载着我的灵魂去往我最为亲切的地方。15里有20里，到达汤口黄山的南大门。黄山是我所见过的最富有灵性的山脉，从汤口转入，一瞬间那股来自远古高山的浩然纯澈的气息几乎覆没了我所有的感官。回神的时候，我已经在汤泉里了。这汪温泉临着溪水，靠着石壁，三面砌着石块，3尺深的泉水泛着滚滚热气，搅乱了外界冰凉的世界，升腾起层层白雾。温润的水汽胀满了我的眼帘，看不见山川道路，只有白茫茫一片。丙辰岁初四，丙辰年，辛卯月，乙巳日，甲子纳音，佛灯火。暴雪，天阴。我坐在廊下，听了整整一天雪块落地的声音。这是万历44年，我离开江阴的第7年。窗外的雪依然在下，总有一些画面在我脑海里闪过，或是遭遇劫匪的父亲，或是驻足遥望的母亲，或是陪我彻夜通读的烛火。年少时，经史典籍在满足了我了解世界的同时，激起了我更为强烈的探索欲望。我的父亲母亲对于光宗耀祖的理解并不是局限在科举与仕途上，所以我可以毫无顾忌地通读我所有感兴趣的书籍。在当时，我的行为就是不务正业。当然，对于500年后的你们来说，我也许被认为是一个兴趣广泛的天才人物。丙辰岁初六，丙辰年，辛卯月，丁未日，甲子纳音，天河水。去到慈光寺，我跟随着引路人从寺院的左侧登山，周围石峰环绕，登山的石阶被积雪填平，竟然有了些汉白玉的味道。群山盘结在一起，唯有天都峰巍然顶立。过几里，
积雪随着石阶的陡峭愈加深厚，几乎没过我的腰际。山中接触不到阳光的地方，积雪冻结成冰，坚硬光滑，根本无法行走。漫长无尽的山道上，一侧是悬崖，一侧是石壁。我前行着，迎着狂似的山峰，一步生，一步死。我一生行走30多年，这样的情况司空见惯。我想，也许这就是我的仆人最终背弃我的原因。对于他的逃离，我并没有太多的愤怒，只是他带走了我藏在银罐里的全部银钱。我在找寻归宿的大道上所经历的人事，几乎可以编排成曲了。这些生离死别与背弃，还有自然赐予我的艰难险阻，一个个串联在一起，与我一路同行。由平冈而上，前面尽是陡峭的山岭与绝壁。我在这些悬崖断壁上发现了许多长相奇异的松树，它们并不像一般的松树有着高耸的体格，相反它们矮小粗壮，最高不过1丈。最为奇特的是那些破石而出的根系，它们纠缠着山石绝壁，生生将自己与大山合为一体。我无法想象天地之间竟然有如此奇妙的存在。这些生长在山石里的松树，让我又一次领略了自然的强大与坚韧。我豁然发现，自然对于我是多么的仁慈与爱护，它在给予我磨难艰险的同时，也在我身边留下了老师。在我所游历的众多山峰里，终于登上光明顶，俯瞰山下，城向远，层峦叠翠，各路奇山怪石匍匐而来，前程如朝山的信徒。后世汪洪度在他撰写的《黄山岭要录》中，对这里的日出做了详尽的描写。书中说道，太阳长大了10倍，它从云霞里腾空而起，好像带了极大的声响，它飞升于
云海上，照亮了翻滚起伏的云层。那是金色与红色交织的世界，温这半身盘旋，哪里的景色最迷人？我当时就想到了徽州黄山。公元1618年戊午年，壬戊月，己丑日，甲子纳音，劈雷火。这是我第二次来到黄山。依旧由汤口入山，一路行至文殊院，才发现我被沿途的奇景吸引着，竟然忘了随行的仆人。我第一次来黄山曾留下的一桩憾事，便是没能登览文殊院。我宿在文殊院，晚间
执笔点灯，记录一日的见闻。几十年来，我习惯于将每天做过的事、走过的路、见过的一切记录下来，就好像自己给自己讲故事一样。我没有想到，因此留下的游记会被后人推崇备至，更没想到他们会流传到遥远的西方世界。几百年以后，一个叫李约瑟的英国科学家在他的书中这样评价我的游记，他说，读起来并不像十七世纪的学者所著，倒像是一部二十世纪的野外勘察家所写的考察记录。从天都峰山坳中向北而下二里路，这里石壁深邃，山坳里异常幽静。告别成员，我向着莲花峰而去，一路沿着危崖绝壁往西走，山路时而上时而下，多次反复后，我到达了百步云梯，找到了直接前往莲花峰的山路。登上山道，我从石坡侧面穿过石隙，山路狭小而险峻，峰顶上全是巨石顶峙对立着，中间空荡荡，如同房屋。从当中层层石阶攀登而上，曲折离奇，犹如上下在楼阁中。我几乎忘记它是高耸屹立于天外的悬崖。树立的艰辛终于之时，层层峰峦便会映射出鲜艳的色彩，令人欣喜狂叫，简直翩翩欲舞。俯瞰山路，峰石回环簇聚，满眼皆是如锦似绣的景色。我以为只能依靠回忆亲近我的山水草木，对于这样的生活，我几乎不敢想象。我是游走在社会边缘的人，远离尘世，我才能安枕好眠。重又回到樊笼中的我，似乎根本无法适应那里的纷扰与怨愤，我的身边仿佛充斥着浑浊的恶气，再没有山林间的清透舒爽，我的灵魂忍受不了污浊，
他挣扎着离开了身体，终于再也没有人力不可为的限制，离开了躯体的束缚，我可以去往任何我想要到达的地方，我将与天地共存。我是徐霞客，我一生游历过的最美的山就是黄山。